哇，漂亮，都不小，漂亮。老虎蟹，漂亮。哇，这个好大。哇，今天推大潮，也是带了3个网袋。今天出大太阳，还带了多1瓶水，带2瓶，还有戴上手套，出发。看一下这边这个。啊，这个是了，哇，好深，哇，这个又是大的，大的都是真的，哇，这个好大，哇，漂亮，你看它还在这里盘，进去吧，哎，这里又有一个，啊，也是，漂亮，这个小的，也不是很小，这个是螃蟹。看到那螃蟹眼了没有？在这里。又一个螃蟹，漂亮！哎呦，吓我一跳！漂亮漂亮！看下环境，漂亮。诶，这个好像是。啊，是啊，摸到了，哇，好深，哇，又是大的，哦，漂亮，哎，小了一点，这个还行，这可能是螃蟹，这个是螃蟹眼，哇，这个又不小，漂亮。哇，这个螃蟹大！我的天哪！哇，漂亮！这个大，漂亮！哎，看下这个，不是，这个也是漂亮，看到没有？啊，有一只漂亮。看一下，这里有一个，哎，然后这个是不是？哎，好深啊！哇，这个好深！我的天呐，这个好深，还不出来啊！出来了，漂亮，漂亮！看，这个应该是螃蟹。这什么螃蟹？哇，老虎蟹，漂亮，漂亮，进去了。这个已经是马上有。漂亮。又一个，太爽了，好深啊！看到个头没有？头在这里。啊，深的都是大的，漂亮！这里又一个，好深啊！这个也不小，漂亮！又一个，太爽了！哇，漂亮！又一个，漂亮，好深啊！深的都是大的，哇，哇，这个好大，漂亮！这里又一个了，摸到了，看到这个头没有？这个头，哇，这个也不小，漂亮！哇，这个真的好深啊！啊，这么深啊，摸到了，哇，漂亮，漂亮！
这只比多小，这么小，这里也有一个，哇，这个大，漂亮。挖了这么多，看一下今天的收获。今天推大槽啊，收获满满啊！有螃蟹、沙章鱼，有2袋沙章鱼，漂亮，还有车螺，漂亮漂亮。今天一共抓了32个沙章鱼，有口福了，漂亮。太多了吃不完，这些都放在冰箱里保存，拿一点出来吃。哇，好多膏啊！哇，你看这个膏，漂亮，好吃。哇，这个膏好吃啊！哇，这个好吃。